过了没有多久，破产的坏消息终于来了，昔日的狐朋狗友一下子都离开了。落魄的阿米，四处祈求，饱尝心酸，但无人理会。他只好四处流浪，乞讨为生。有一天，实在是饿极，在餐馆的后门。想要捡些剩菜吃，却被他人耻笑。阿米哭了，他仿佛已经走到了人生的尽头。不常下雨的加州，此时竟然也下起了蒙蒙细雨。今夜又是风雨。上的都是都当轻轻照着水滴让我心累积四处流浪举目无期要往哪里去啊漂流万里城夜雨看我
幼稚肤浅，这不到一年就把所有的钱都败光。哎，都怪我当初不听我爸和我哥的劝。我爸爸有十几家的餐馆，可是我现在却沦落到去捡这些垃圾垃圾，去捡剩菜剩饭吃。我真是后悔啊，我对不起我爸，我对不起不行，我不能再这样活下去了，我要回家。不行，当初我离家的时候，我跟他们夸下海口，说是要过两年衣锦荣归，要赚 double 回去见他。可是我现在这个样子，我回去的话，我哥哥一定会嘲笑我，我爸爸也不会原谅我。我不能回去。爸爸，爸爸，这里有。先生啊，你怎么现在还在这里啊？我早上倒垃圾的时候就看到你在这里，再不走，老板要我报警啊。哦，往哪里走？没地方可去了。你是不是肚子饿了？我去拿点东西给你。那这是我妈亲手做的月饼，很好吃的哦。嗯，好好吃，谢谢你。我看你跟其他的 homeless 不太一样，你是不是有什么事情需要帮忙？还是我请我教会的朋友来帮助你？小姐，我想回家。那太好了，我现在就去跟我的老板说一声。
看到老父亲正站在门前，望着喃喃自语。我听见你的声音，有种特别的感觉，让我端详，不敢再忘记你。我记得我的老父亲，永远留在我心中，哪怕只能够这样的想你。如果真的有一天能够回到你身边，我会加倍努力，好好对你，永远不改变。不管路有多么远，我一定会让它实现。我会轻轻在你耳边对你说，对你说，对不起，老父亲，我不会再离开你。不管有多少风雨，我都会依然陪着你。我爱你，爱着你，不管有这样。